北市有一个45岁小姐人啊，伊的男朋友甲伊扯，搁去交其他的查囡仔，伊无法度接受印这个宣传单，毋那甲对方的名连名带姓总写出来，讲骂对方是渣男。 拗查甫，然后把这个宣传单摕去搭伫对方因厝的大门，安尼做那像是真偷窥，但是已经违法了，妨用加重诽谤这个罪名来起诉，要拘留20天。 伫安全部来到公寓1楼大门口，这个小姐将这个黄色宣传单先放入正边这个广播栏，另外一张是直接搭伫门牌顶，打刷搁用手加强这个，后来搁不时越头看，确认讲这个单敢打有好，面顶写的拢是共名字。还是会撕啊，当然是公开个人这样不太好。 这个单搭伫新北市中和区一间公寓，姓王的小姐不满前男朋友想要分手，验过拢无要出来讲。 过去爱着别人，伫宣传单有写因前男朋友的全名，哎，毋通遮苦遮火，赶紧出来面对。佮讲毋通当作查某人遮好骗，骗了一个过一个，最后被依照加重诽谤罪起诉。当时王姓女子就是想印好这样子的传单，来到前男友的住家，张贴公告，要前男友出来面对。 毋通当作讲干那大有罪，因朋友明明知影姓王的小姐要做出违法的行为，佮骑车载伊来嘛，变成帮助犯。两人被依照加重诽谤罪判拘役20天，因为这宣传单毋若搭伫门口，同时佮指名道姓。 即便文字内容没有将特定人的全名公布出来，但是如果从整个情况可以来判断出来是针对哪个特定人，那么仍然有成立诽谤罪的可能。律师提醒讲，若写出全名共名，无论你搭伫倒位拢共款。啊，若干那写外号，搭伫门口针对性伤强，安尼嘛袂使。啊，若搭伫别个所在，就不一定会构成犯罪。实际上，骂人袂见效，有时嘛会被起诉。骂人低头颠倒，佫较无啥要紧，因为只要法官认定言语造成别人的名声受损，安尼就有罪。提醒乡亲爱理性解决问题，毋通因为一时的冲动去行法院。 有事没事赶紧转开华视，还没有订阅华视的 YouTube 频道吗？赶紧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我们华视 YouTube 见。